其他后来抢票的以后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哎，什么话这是？没有，主要请大家多多支持我们。哎，对，尤其啊，今天大家来这边，嗯，来对了，怎么呢？啊，结束一周忙碌的工作，哎，趁着周末时光来这边喝喝茶，听听相声，休闲一下，享受一下这个悠闲的时光。对对对，这就是我们台北大碗茶想带给观众朋友最高的享受。特别这个听相声啊，对于观众的好处实在太大。哦，对了。笑一笑，有益身心健康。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啊！这相声里边啊，有很多常识啊，经常听相声可以增广见闻。我们又不是学校，要不然你说什么好处呢？不知道，哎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听相声，嗯，容易动情，动情。你看底下很多那单身男女坐在一起，哎。本来彼此不是很熟悉，啊，被台上演员逗得哈哈一笑，马上打破彼此的陌生，情苗暗长，第二天就能去公证结婚了。嗨，这说的太夸张了，一点不夸张啊！啊，我个人的亲身经历，你还有经验呢？这个大家都知道啊，我这人以前单身很久，嗯，单身，啊，对，这单身是正常的，啊，大家看一看啊，这人长相挺困难的。长得不好看没关系，嗯，我们是演员呐，一个演员最有魅力是什么时候？那当然是站在舞台上的时候了。我刚开始当演员的时候就是这么想的。哦，就在我第一次踏上正式公演舞台的时候，哎，我邀请了一位我喜欢很久的女生来看我演出。这人什么心眼啊？就是这个活动啊，嗯，台北大碗茶。哦，就在这个场地。那时候还叫红楼剧场啊，现在改名叫西门红楼了。就是跟这一位，那时候演楼上楼下。哦，对，这他出道头一个段子啊，又说又唱，挺热闹的。我记得太清楚了。嗯，那个女生那个时候坐在11排7号。这种事他记性特别好啊。我那天表演特别的卖力啊，观众反应特别的好。那是啊，只要底下有正妹，他就人来疯了。表演一结束。我用最快的速度穿过后台来到他的身边。那他有什么反应呢？他对我的表演是赞不绝口。哦，双眼透露出无限的爱意。太好了，一个礼拜之后啊，在一起了，成功了。他啊，和坐他隔壁那男的。哎，11排5号，站出来。不行。哎，那个现在坐那儿的不，那不是上回那位男士了，不是吗？不是，你认错人了。我看就像。不是，绝对不是他。再说了，那陈年往事你干嘛老放心上呢？好了，你都这么说了，嗯，我原谅你。嗨，人家不需要你原谅啊。不好意思，这人想交女朋友想疯了，有点神志不清啊。抱歉。哎。想我黄奕豪，啊，今年28岁，单身29年。啊，哎，怎么多一年呢？从我妈肚子里单身到现在。嗨，单身有论虚岁的吗？我又不是双胞胎。你没人这么算的。我真的搞不懂女生到底想怎样。什么意思？曾经有一个女生，嗯，认识我3个月，跟我说，我们还不熟，可以先当朋友吗？这话也对呀，啊。认识我1年之后跟我说，我们实在太熟了，只能当朋友。年纪大的嫌我小，年纪小的嫌我老，不在乎年纪的要有钱，不在乎钱的要长得帅，不在乎外表的左手缘分，右手感觉，和陈好人卡一样，把我钉在墙壁上。哎呀，这，你看啊。这观众朋友鼓掌，还有人叫好，这就充分说明一件事啊。他们也干过这种事。你们做什么事我不知道了，不过我可以肯定一件事，就是以你的条件来说呢，啊，收100张好人卡都不算多。哎，这人太恶毒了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应该好好想想有什么问题啊。这问题改善之后，你要交女朋友就容易了。其实我也知道自己的问题，那不就好了吗？就一直改不过来嘛。怎么会改不过来呢？哎，要不这样啊，你说说看，我们大伙儿帮你想想。大家帮忙。哎，
主要就是我怎么了？啊？不知道怎么跟女生说话啊？哎，你是相声演员呐？啊？这台上说的这么溜，啊，不知道怎么跟女孩讲话？不是，我这个人就天生人来疯，嗯，底下人越多，我讲话就越溜。可是每次跟女生单独相处，我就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没有话题呀。怎么会没话题？随便说嘛。不好吧？不是，你想到什么你就说什么啊！只要聊开了之后，那话题自然就源源不绝了。这样可以吗？那他当然了，都是这样的。你说的。哎，那好，那随便说。我试试看。啊，试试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的笔电啊，昨天突然就变 PIO 嘞。哎。PIO， 我检查了一下，应该不是排线的问题，我就先关机，让它旁边降温啊。当然这样是没有用了。后来我就想啊，我可以用 Windows 的内建还原上还原，结果发现我只有关机前的还原点9。后来我就死马当活马医，我把 IDE 解除安装，嘿，它就恢复成正常硬碟速度喽。后来它自动安装 IDE 和磁碟机之后，莫名其妙它就恢复成 DNA 了。哎，你说这是不是太神奇了，杰克？哎，你说这是不是太神奇了，黄小豪？你也觉得很神奇吧？很神奇啊，神经病。我这机械系毕业的，我都听不懂你说什么了。有几个女孩能跟你聊这个？那个笑很开心的应该懂吧？嗨，谁懂啊？那是笑你呢。我就说没话题了。不，啊，不是，你有没有比较软性一点的话题？什么叫软性话题？比如说这个电影啊，或者是电视节目啦。有，哎呦啊，有。你聊聊那个明星啊啊，明星的女孩子通常比较感兴趣。这个可以是吧？哎，可以。好。来。哎，还耍帅。哎呀。你喜欢哪一个系列的假面骑士？啊？说实在，我觉得平成的新时代除了库卡、阿基斗和 Hibiki 之外，其他根本不知道在演什么，不知所云啊。说来说去，我最爱的还是 Black， 经典，尤其南光太郎真是帅到不行。很性。看见什么你们就鼓掌了，喜欢看人家踢档哦，啊，太爽了！你赖大套说的什么呀？假面骑士。嗨，哪个女孩子会跟你聊假面超人呢？注意你的用词哦，不是假面超人，假面骑士，他们来打。我管你赖打还是火柴啊！黄小豪，这年头啊，只有你这种宅男才会谈这种话题。你不要动不动说别人宅，你本来就宅嘛。我这不叫宅，那叫什么呀？居家。这不一样吗？居家恋家爱家，你说这么好的男人哪里找？全部都在电脑前面。算了，你这就是宅。其实我朋友也是这么说我。那天遇到我跟我说，哦，黄小豪。我看你真的是宅很大，宅不用钱呢。哎，你哦，就是每天只知道上网，跟人群都脱节了。你哦，就是要抛开电脑，远离网络，走进人群，走出户外，这样你跟人家自然就会有话题啦。对呀，我觉得这番话说的太对了，太有道理了。我就应该照他的话去做。就是啊，我要从此抛开电脑，远离网络，彻底摆脱阿宅的生活。啊，对，那你要怎么样抛开电脑，远离网络呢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不过没关系。我先上网 Google 一下。哎，我说黄小豪，你一定要宅到这种程度吗？我朋友看到这也看不下去了。谁都看不下去。黄小豪，我告诉你，你再这样下去哦，想交女朋友，只剩最后两种方法。哪两种方法？第一种啊，用毒品控制。啊？这什么呀？哎，这不行啊。那第二种呢？下降头，哈，这比第一种更可怕啊！我一听都什么呀？哎，用毒品控制，馊主意。所以我决定去一趟泰国。哎，决定下降头啊？谁要下降头？那你去泰国干嘛呀？去泰国玩呐、啊！哦，走出户外啊！啊，是。哎，我从泰国回来之后，啊、马上找了一个我，哦、不好意思。找了另一个我喜欢很久的女生。是，大家可能不知道啊，他另一个喜欢的女生其实有一两千个，不多就是了。不好意思，我约她出来吃饭，两个人一碰面，一聊到我这泰国之旅，哎呦，我滔滔不绝两个小时，咻的一下就过去了。哦，那
这回成功了？还是失败了？怎么又失败了？第二次见面又没话题了。好嘛哈，哟，这人是免洗筷，用一次就丢。不怕，我找到方法了。从此之后，我一有空就出去玩，拼了命的到处旅游。是啊，我先计划来一个环台之旅啊，我要把台湾各个角落都好好的玩上一遍。哦，全台走透透。一开始就先在台北市，我到台北101啊，到故宫博物院，到阳明山的擎天岗，不错。再到新北市啊，我到淡水吃阿给，到乌来泡温泉，挺好的。还有什么桃园呢？新竹啊，苗栗，台中，南投，彰化，云林，嘉义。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花莲、宜兰、基隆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 ，and 钓鱼台列屿。你不怕碰到日本军舰呢？旅游不忘救国，想得真多啊！台湾玩完了，我到亚洲啊，第一站就先去日本啊！你还真想碰日本军舰呢？主要最近旅费便宜，很会算的。日本玩完了，去南韩，北韩。蒙古、中国、泰国、辽国、缅甸、越南、柬埔寨、马来西亚、新加坡、印度、印尼、尼泊尔、不丹、汶莱、东帝汶、塞浦勒斯、阿富汗、巴基斯坦、巴勒斯坦、孟加拉、菲律宾、斯里兰卡、马尔蒂夫、伊拉克、哈萨克、塔吉克、乌兹别克、土库曼、吉尔吉斯、亚塞拜然、亚美尼亚、乔治亚、叙利亚、黎巴嫩、以色列、科威特、伊朗、约旦、巴林、卡达、阿曼、也门、土耳其、沙乌地阿拉伯、阿拉伯联合大公国。去了不少地方，亚洲玩完的欧洲，欧洲也去了，瑞典、捷克、匈牙利、挪威、冰岛、立陶宛、圣马力诺、俄罗斯、芬兰、波兰、乌克兰、保加利亚、塞尔维亚、拉脱维亚、克罗埃西亚、罗马尼亚、波士尼亚、爱沙尼亚、斯洛维尼亚、阿尔巴尼亚、德国、英国、法国、瑞士、丹麦、荷兰、希腊、比利时、卢森堡、马其顿、奥地利、安道尔、摩纳哥、意大利、爱尔兰、西班牙、葡萄牙、摩尔多瓦、马耳他、斯洛伐克、梵蒂冈、白俄罗斯、列支敦斯登。哦，不错啊。还有吗？上比亚、甘比亚、利比亚、纳米比亚、伊索比亚、赖比瑞亚、索马利亚、奈及利亚、阿尔及利亚、厄立垂亚、突尼西亚、坦桑尼亚、毛里塔尼亚、几内亚、赤道几内亚、几内亚比索、摩洛哥、乌干达、吉布地、是三塞内加尔、香亚、海岸、摩里西斯、莫桑比克、埃及、苏丹、马利、尼日、查德、加纳、多哥、北南、布吉纳法索、卢安达、安哥拉、萨拉威、马拉威、辛巴威、普隆迪、波扎纳、塞西莱、索托、克麦隆、葛摩、中非、南非、加蓬、圣多美、威德礁岛、斯瓦吉兰、马达加斯加、刚果共和国、刚果民主共和国、尼加拉瓜、瓜地马拉、安提瓜、厄瓜多、巴贝多、萨尔瓦多、多米尼加、牙买加、哥斯达黎加、贝里斯、巴拿马、巴哈马、巴西、古巴、巴拉圭、乌拉圭、圣克里斯多夫、圣文森、圣路西亚、玻利维亚、哥伦比亚、盖亚、海地、多米尼克、格瑞纳达、千里达、委内瑞拉、纳苏里南、秘鲁、智利、阿根廷、墨西哥、加拿大、洪都拉斯、美利坚合众国、所罗门、关纳度、诺鲁、土瓦鲁、布伦斐济、东加、纽西兰、基里巴斯、马绍尔、澳大利亚、萨摩亚、密克罗尼西亚、巴布亚、纽几内亚。好。看样子这全世界你都走遍了。没错。那现在有很多话题了。还是没话题。你不走了很多国家吗？我竟在饭店上网呢。还是宅呀、